你在想什么？每当我心里难过的时候，我就想起妈妈教我的歌。这是她为我谱写的。也许，这就是她留在世界上最后一支歌了。这里太安静了，我也憋得慌。 你唱吧。在我童年的时候，妈妈留给我一首歌，没有忧伤，没有哀愁。 唱起它，心中充满欢乐。 快乐。